他是张无忌之子，创出了九阴九阳神功，留下一个后人亦正亦邪。在新修版《倚天屠龙记》的改动之下，张无忌身为明教第34代教主，可谓是德高望重。然而张无忌却是一个光明磊落之人，不愿以牙还牙的他不堪朱元璋的挑拨离间，对打打杀杀的江湖心生厌倦，于是眼见赵敏离开明教远赴蒙古，张无忌也毫不犹豫地将教主之位传给了杨逍，继而跟着赵敏动身前往蒙古。不过张无忌、赵敏就算抵达蒙古也不能安心隐居，原来朱元璋很快就夺取了明教的胜利果实，成了大明王朝的君王。朱元璋称帝之后，为了斩草除根，先后八次围剿蒙古。在这种逆境之下，张无忌更是心力交瘁，于是带着赵敏去了另一个藏身之所。在这个新的藏身之所，赵敏最终替张无忌诞下一子。这个新的藏身之所是哪？正是当年张无忌的出生之地冰火岛了。冰火岛远离中土，所知者屈指可数，是一个绝佳的归隐之地。踏上冰火岛没多久，赵敏诞下一子，取名谢一峰。张无忌此子为何姓谢？看过原著的读者会知道，张无忌当年出生之时唤作谢无忌。书中是这么写的：张翠山道，谢前辈，你收这孩儿作为一子，咱们叫他改宗姓谢。谢逊脸上闪过一丝喜悦之色，说道：你肯让他姓谢，我那个死去的孩子名叫谢无忌。张翠山道：如果你喜欢，那么咱们这孩儿便叫做谢无忌。十年之后，正当谢无忌跟着张翠山殷素素返回中土时，谢逊突然想到了什么，他是这么说的：无忌，你回归中土之后须得自称张无忌，这谢无忌三字只可放在心中，却万万不能出口。可以预见的是，随着张无忌退出明教前往蒙古，他就将自己的姓氏改为了谢。正因为如此，再次踏上冰火岛的张无忌自然而然又换回了以前的名字谢无忌。谢一峰出生后，张无忌将一身所学倾囊相授，尤其是完整版的九阳真经更是一字不漏的传给了谢一峰。此外，张无忌当年在屠师大会上的了黄山宇的帮助，黄山宇不仅施展九阴真经里的武功击败了黑化入魔的周芷若，还将武穆遗书九阴真经交到了张无忌的手中。张无忌退出明教之时，他将武穆遗书传给了徐达，九阴真经则占为己有。待谢一峰将九阳神功练成，张无忌又将九阴真经传给了谢一峰。谢一峰天资聪颖，悟性极高，他是知道九阴九阳好似水火不容，并不能融为一体，可谢一峰仍穷尽一生心血钻研改进，最终创出了一门极其厉害的武学，将九阴九阳完美的合二为一。谢一峰临终之前将九阴九阳刻在了冰火岛的一个山洞里，并将这门神功取名为泰玄经。花开花落，花落花开，几十年的时间犹如白驹过隙，匆匆而过。张无忌、谢一峰死后，他们的后人迁移出了冰火岛，逐渐向外面的花花世界靠拢。到了侠客时代，武学之道更是一代不如一代。谢一峰自创的那门泰玄经虽引来了无数高手前去观摩研究，但时隔多年仍无人能参透。另一边的摩天崖住着一位当世高手，唤作谢烟客，他正是张无忌的后人。首先，谢烟客手握三枚玄铁令，而玄铁令乃玄铁冶炼而成，玄铁是从天上落下的陨石中提炼而得，乃天下至宝，本来要得一二两也是绝难，寻常刀枪剑戟之中只要加入半两数钱，本铁力成利器，他却从哪里觅得这许多玄铁？答案只有一个，张无忌前后共得了六枚玄铁令，传到谢烟客这里还剩下了三枚。其次，谢烟客有一门绝技唤作弹指神通，通过射雕三部曲的设定，我们还知道藏匿于倚天剑里的九阴真经被黄药师改良过，使得这部神功秘籍可以速成。黄药师还在经书里写下了自己的绝学弹指神通的修炼之法。正因为如此，张无忌的后人谢烟客为何会弹指神通就能解释得通了。只可惜谢烟客作为张无忌的后人，并没有传承到侠之大者为国为民的精神，而是成了一个亦正亦邪之人。为了让狗哥石破天求自己实现一个愿望，谢烟客绞尽脑汁，甚至动了杀心。原来谢烟客故意将你友身上所会武功颠倒次序，取名炎炎功交给石破天，想让石破天走火入魔而死。谢烟客万万没有想到，石破天不但练成了所谓的炎炎功，还在侠客岛上误打误撞最终将那门泰玄经练成，就此成了当时一位所向披靡的超级高手。